最近这段时间可以说是婚礼季，新人们都选择在美好的夏日携手相伴共度一生。在这美好之中，小编也刷到了关于周深的相关内容。今天冲上热搜的话题就是周深竟然唱了一整部爱情电影，毕竟周深可是男女主角最大的电灯泡。此外，在一家婚礼公司的微博中发布了一条周深篇婚礼全流程歌单，从宾客入场到新人礼成退场，可见周深的歌单有多广，生迷们结婚可以安排上了。不过说回来，对于周深自己的婚姻观，他是怎么认为的呢？记得2018年周深开启了自己的首个巡回演唱会深空间，做客看看新闻为自己巡演宣传接受采访时，聊到了自己的择偶标准和爱情观。周深在心里期待的女孩子有三个特点：一、有主见的；二、活泼开朗的；三、最好比自己高一点。对于爱情观，周深表示，爱情真的是一种缘分，真爱到来的时候，所有预设都可能会被推翻。而谈到32岁的年纪有没有婚姻焦虑，周深曾说，这是每一个人都会遇到的问题，每个人都会觉得多少岁一定要结婚，多少岁结完婚就一定要生小孩。我觉得很多时候我们要保持自己的状态，而且我们需要有一个非常独立的思考方式。确实，周深也很清醒，知道该如何一步一步地走自己的路。深小站每日为你带来周深的最新资讯，欢迎你赞和订阅哦。